等一下两队呢猜拳决定先后顺序，依照棒式记脸谱，我会给你四张脸谱，你要记，记好之后呢，沿路跑下去，下去有人，你就去记，去找那个你记忆中的那个脸谱的那个人。哦，好，对，他戴面具。OK， 阿罗，你答错了，你就要再跑回来再记一次。啊哦、oh, ，OK OK， 所以棒次很重要哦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曲哥对于这个脸谱会比较熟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感觉就是会演京剧的那种。这种脸谱的话，应该是好是你蛮常看的。所以我要最后一棒。我觉得你要最后一棒。最后一棒。对，好。那我觉得舒华，我觉得因为你可能对这个脸孔，因为他等一下会每个这个脸谱啊，他都会有一点稍微的一些不太一样。稍微的找到一模一样。所以你要找到一模一样，他有时候会放陷阱。对。所以你要很类似。你等一下会记四个。好。因为你等于说四个，那下面的几率比较大。好。你就先拍你第一个。好。我想要二或三。为什么？你这样没有责任。要演一个男生而已，要不要让笨的先？我就是笨的，哪是？你那么厉害，你看脚本连看都不用看就直接讲脚本是脚本，那这个字，对呀、啊，我想跟脸谱有关的，你就压头。我压走。对呀、啊。我记忆力，但是我跑得慢哦，我先要先说。那你用滚的，这样子吗？这样子。没啦 ，OK 啦 ，OK 啦 ，OK 啦。好，这样啊，我们心里面你想要第几棒，你就比出来。好，都不要讲。好，一二三，比一一二二六三可以，三可以。那我也是，我记忆力应该还可以。那可以哦，那可以哦。好了，你先好了。啊，我先啊。一啊，二啦。好，三四啦。OK。好紧张吗？是啊。刚刚开场是有点紧张，现在还好。现在还好，现在我就很怕我那个拖累队友。那你玩游戏再好吗？玩游戏再好吗？厉害！我觉得我有热情，有热情，我觉得有热情就足够了。派对加油！有热情吗？有热情，要热情。对不起，我觉得现在我们是要有点分工，对，就是要那种分工是这样的，配合。我们这样分配是不错，你看一个是完全就是迷韩风的，对，然后曲哥是有帮韩剧配过音的，对，会对让韩剧很入迷，就是因为有曲哥的配音，所以我们等于是全部为曲哥的声音所着迷。有，尤其是他老婆。哎，你是最接近韩风的。我们要有人设，我是高冷，高冷。然后你是？我是矮笨。是的，你是笨。他是那种威严。那我呢？你就。粉丝性感，性感。哎呦，韩国有这种型的吗？韩国有这种型的吗？有啊，是颓废风。你有点像寄生上流的爸爸。OK， 要比赛了。对啊，柴犬啊，先哥。我养的是杜宾哎。柴犬不是柴犬，猜拳。猜拳啊，对。说，你跟先哥猜好了。来，一二三，柴犬。剪刀石头布。好，我赢了。剪刀石头布。好，我赢了。他好可爱，他还这样哎。好快乐。你记忆好吗？记忆真的好，我真的很不好。真的，但我今天有感觉。黑白红它的那个感觉。你什么感觉？有那个，你懂的。